好，这边来到了最后一关啊。最后一关的话，你们看我发挥啊。本来这一局道具是不咋够了，哎呀，还空了一个塔。但是我超常发挥啊，我硬生生的把道具给拖回来了。如果我不告诉你们这个龙女是我玩的，你们真的看不出来啊。这龙女居然是恭喜玩的啊，嘿嘿嘿嘿，就是一顿连蒙带混，然后起一个无影刀，然后跟着他，让他找塔的位置，再给一个塔，塔砸着了往下跑，跟着他走。双塔的话，塔不太好扔，再扔一个塔，然后再跟着往这边走，然后再扔一个塔，往上走，引牛魔王的位置，再跟着下来。这基础常识我是知道的。然后再一个塔，完事之后引了个一阳指，给一个无影刀，完事之后跑，再让他扔塔。这个塔牛魔王没往上走，他也没有招，然后再扔一个塔，砸着了啊！我起个无影刀保一下下来，然后再起个无影刀保一下，然后被打了，起一个雷电戟，没有关系啊，没有关系，这小刀可以不要。完事之后，我反手就是一个火扇子，刚好他剩这点血啊！你让猴哥去补伤害的话，肯定是不好补。我这个火扇子打他那10几点血正合适啊。然后来到了火龙，火龙的话就要帮猴哥来补伤害了啊。但是龙女又没有能力帮猴哥补伤害，这时候怎么办呢？你们看我发挥啊！等一个火扇子1点2点，然后再继续等一个火扇子1点。哎，就这个火扇子没打到2点呢啊！这对我来说这都是失误啊！一个火扇子1点2点，再等他过来，火龙差不多要过来的时候，完事之后你就扔火扇子，最好是找火龙低身位的时候扔。然后能不能打到2点就是运气了啊！运气好就是2点，运气不好的话他会前冲，他前冲带无敌，再火扇子1点，闹玩去这几个火扇子，完事之后把这个火雷什么的道具全都给上啊！就是你能帮猴哥就尽量帮猴哥的忙，因为他道具太紧了啊。前期的话打的不是那么太完美，再起火雷，然后小刀扔一下没扔着，火雷给他击退，然后小火把扔一下，8滴血啊！龙女最后一关属性备课关卡是真的没有任何招啊！小火把，再小火把，没中，再小火把，没有事儿，别怕，我还有钩子呢。然后起一个钩子1点2点。完事之后再起一个小火把，中了，就只有一个定了，然后定一下，把定也放完啊！因为你道具一个都不剩，下一个场景要3个无影刀帮清兵，最后他给了一个雷电戟给火龙带走了，这一下他的道具就够了啊！打完这个火龙之后，猴哥的道具立马就够打牛神了。最后给雷电戟没有选择给冰扇子，是因为雷电戟打牛神没什么伤害，冰扇子打牛神42，雷电戟只有30多啊。所以说选择用雷电戟来补火龙的伤害，留着冰扇子啊，冰扇子比雷电戟厉害，就单说打牛神来讲。啊，这边来到了牛神场景，第一波的话直接2个啊哈全部清掉，完事之后往右跑，捡上镜子，然后往回扔，一人一个，把他们都清掉。然后这一波直接起无影刀，然后这一波还是无影刀，然后下一波手清，这里有一个冰扇子给他捡上，这一波兵的话可以手清一下远程兵嘛，然后往右打，过来再起一个无影刀，然后他捡上镜子走人，这就任务完成了，龙女的任务就完成了，剩下的就交给猴哥了。龙女打这一段，就是说咱们打这一段跟着人家打啊，就是说走位跟住人家，人家往哪走你就往哪走，先拖一下屏，直接给葫芦。站位的话，站到刚刚好是牛神上身位这么一丢丢的位置，完事之后需要往下走一步去扔道具的时候，那是猴哥的事儿，就是你永远保持在牛神的上身位，然后一顿扔镜子。你像叮咚啊、柠檬啊，他们这些扔宝的也属于大神级别的玩家，对不对啊？你就往这一站，选择相信他就完事儿了啊！如果这样的玩家你再不相信，你还相信什么样的玩家呀？对不对啊？嘿嘿呀哈哈，我没提他啊，我没提他。嘿嘿呀哈哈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边基本也就打完了啊。猴哥的道具伤害够啊，就跟单打似的，把道具扔出去就完了啊。这一局整体来讲的话啊，首先啊，功劳肯定是人家叮咚的，人家打 C 位。然后还指挥，就是人家得一边打一边指挥着啊，一心两用。完事之后，但是说实话啊，我跟着打的话，这一局我也没有太掉链子吧，对吧？也不能说就是说一点用都没有啊，至少是听话这个角度上来讲的话啊，我还是做的不错的。好了，那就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，也感谢叮咚的精彩发挥，咱们下期见。